个东莞的人都知道他不是好人，每一个外来的人也都被他耍得不像人。你不是东莞的人，有些要害死我们，你好毒好残忍，离开我们陷害我的人。踏进了征服的门，转眼间变了有钱人。一穷二白的我们，每天只能在家里打滚。我是个很穷的人，却对我不闻不问，我困我疑问，在你眼中我根本不是人。你说你要纯洁和谐社会，我就为你说的话偷偷感到安慰。我不管它是错是对，总坚信会有机会征服的人牵走我的一切，我却为征服的人每天鞠躬尽瘁，最后让我心痛流泪。难道这就是所谓和谐的社会？每一个东莞的人都知道他不是好人，每一个外来的人也都被他耍得不像人。你不是东莞的人，有些要害死我们，你好毒好残忍，离开我们陷害我的人。你说你要纯洁和谐社会，我就为你说的话偷偷感到安慰。我不管它是错是对，总相信会有机会征服的人牵走我的一切，我却为征服的人每天鞠躬尽瘁，最后让我心痛流泪。这根本就是一个黑暗的社会。你说你要纯洁和谐社会，我就为你说的话高兴得难以入睡，现在觉得有点不对，但可惜天命难违，征服的人牵走我的一切，我却为征服的人每天鞠躬尽瘁。深深无法说得太对，让我们成群结队把征服包围。